Hello， 老婆们，昨天我又熬了一个大夜，处理了一些工作，一觉起来都快中午了，简单收拾一下就准备出门。今天超级想吃牛肉三明治，就想自己尝试动手做一下。哇，这个苹果看起来真的很有购买欲，不过这一次还是先买必要的食材。谁懂边追综艺边做饭的快乐？最近又开始重温开推2了，超喜欢鹤立莫金宇这个组合，我能追他们一辈子。讲讲新鲜出炉，这样才对得起昨天努力工作的自己吗？突然来了个工作消息，抓紧回复一下。可能很多老婆都不知道自媒体人的工作量，从商务对接到写脚本，再到拍摄剪辑，整个流程非常的繁琐。而且呢，关注我久的宝宝都知道我有2个账号，再加上我前段时间备婚，熬夜加班那是家常便饭，不知不觉又熬了一个大夜，香蕉都没我花。按照惯例，餐后半小时来一条亚美维他熬夜饮。好在我今年做的最对的一件事，就是把做美美项目的钱拿来内调了。里面是这种橙黄色的液体，看起来超像芒果汁的，入口是那种酸甜的白桃味，喝起来就很像饮料。小小一袋浓缩了奶蓟草和朝鲜蓟2大经典商剂，还额外添加了肌醇和姜黄，参与代谢抗氧化。内调变美，还有烟酰胺提亮亮，让脸蛋也一起美美喽。它里面的浓缩精粹原液和纳米级小分子技术，会比我们平时吃的护肝片更好吸收，坚持一段时间，脸色是看得见的透亮。我又囤了2个，这一盒也是亚美维他家的富铁小 A 条，像我经期量就比较大，就很容易缺血红素铁，特殊时期每天1条这个，就感觉气血充盈的，还蛮不错的。咱们女生一定要好好爱自己哦，可以坚持这个变美管理公式，富养自己，提升自己，比取悦他人来说更具有性价比。攒了好几件新衣服，今天终于有时间可以试了。这段时间工作比较忙嘛，就打算把这个卫生留着年前一起做，但是为了让我的整个 vlog 的画面看起来更干净整洁，所以不得不提前简单的火速收拾了一下。对了，我今天穿的睡衣也是我新买的，是那种奶乎乎的香芋色，面料也是柔软亲肤的，还有一个小 logo 刺绣。第一款就是我新买的3件套，整个色系都是那种奶咖色的，很温柔。吊带、长裤和开衫一共3件，毛衣上是费尔岛的元素，吊带2边也是可以做到完全遮住副乳的。我要吹爆这个奶咖色，真的巨显白，上身巨温柔，袖子也是做的偏长的款式，和一个大大的蝙蝠袖，再搭配一个同色系的托特包，包带是这种棕色的皮革，背上身就很有层次感，整体搭配下来就很慵懒随性，显瘦又显白的一套。下一件是一个奶油白的体花刺绣毛衣，最大的亮点就是胸前的浮雕立体花，下面搭配了一个原色的牛仔裙，口袋上的红白布条就很有设计感，就是很简单的一条半裙，但是很百搭。再搭配一个同色系的牛仔包，上面有一个贯穿式的绑带，还挺有设计感的，肩垫也是可以拆卸的。一整套搭配下来就是很通勤日常，同样也很清纯可爱，纽扣有点像贝母的感觉，日常中带有一点小设计感。下一件是蓝格纹衬衫，胸前带有2个小口袋，后面也是做了一个松紧腰的设计，袖口也是做了一点小设计感。虽然它是一个大 V 领的衬衫，做了暗扣的设计，就不用担心会走光。上身还蛮显身材的，有种倒三角的即视感，侧面看也很薄，视觉上显瘦10斤。下一件是一个藏青色的卫衣，胸前有一个白色的品牌 logo， 抽绳也是做的同色系的蓝白色。这件我买的是一个 L 码，上身就比较宽松，袖子也会偏长一些，但是很有娇俏的感觉，戴上帽子就很有包裹感，像平时运动啊、散步休闲的时候穿就很合适，也不太会挑身材，而且这个颜色巨显白。不知不觉就到了晚餐时刻，雨天看起来也是超浪漫的。现在我们要去吃一家我没有去过的餐厅，是不是叫梅果我记不清了，应该是云贵川那边的特色。铜锅油焖鸡、椒汁包酱豆腐、豆汤煮时蔬、洱海手撕鲈鱼，这个第一口下去就是那种脆脆的口感，很清爽鲜甜，鱼刺也是酥酥的，但是多吃几口就会感到有丝甜腻。不过这样也蛮好的，至少不会让我再吃饱吃撑了。回家之前还去了这个室内逛了一会儿，每一只盲盒手办我都觉得超可爱的。好啦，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喽，我们下期见吧。